可以啊。金明姐，你去那边看，大家都在玩弟弟。耶、yeah, ，金饼奖耶！糟糕，哭了怎么办？哭了怎么办？球球，我怎么样？我认为，我认为你要给他躺着吗？你还要不要？我认为你抱他的时候可能要再慢一点。好，那你要我给他趴着还是躺着？他现在这样好像还蛮舒服的。他躺着，他听音乐。No， 他头。你看他这样扯啊，趴着。